打开你的心灵窗口，解决你的心理问号。我是安安老师，我在荔枝 FM 关注心安理得，给你的生活困惑一个专业有趣的解答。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听心安理得，我是安安老师。人们总是以异地恋标榜自己恋情失败的理由，仿佛成功的异地恋都是值得被看作奇迹。但是打败爱情的真的是距离吗？欢迎进入今天的讨论。其实很多人对于远距离恋爱，或者我们说的异地恋，抱持一个很悲观的态度，都觉得远距离维持不易。但是到底什么是事实的真相呢？今天心安理得就要来用数据说话。其实过往的研究发现，远距离的恋爱和一般的恋爱，他们比较了分手率还有满意度，发现其实没有差异。那甚至呢，比较新进的研究更发现，其实远距离恋爱、异地恋比一般情况同地的恋爱更加的稳定。大家听到这里会不会很讶异哈？原来我们以前信仰的并不是事实的真相啊。那么是为什么让远距离恋爱其实比一般恋爱更加的稳定呢？主要研究者就发现了有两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异地恋他们比较没有机会去争吵，和一般近身相处的恋爱不同，每天回到家，孩子柴米油盐酱醋茶，各式各样的事情包围着你，你很容易跟另外一半因为一些小事情就会拌嘴吵架。但是异地恋不一样，平常两方连相处的时间就没有，没有相处的时间就没有所谓的摩擦、因为摩擦是两个人对于事件的看法不同，意见分歧造成的。基本上远距离恋爱这样的机会很少。另外就是如果小别胜新婚，看到对方的时候呢，你这个积压已久的思念倾巢而出，基本上可能你们谈论的都是一些很走心，然后两个人是享受那一种爱情里面的一种比较激情浪漫的感觉的，所以基本上你们不会碰触到现实生活里面的这种非常大大小小的各种事情。那么这就是第一点，为什么其实异地恋好像比近距离更容易维系，因为你们连争吵的机会都没有。第二点呢，就是远距离恋爱其实会存在一个美丽的误会，但也是因为这个美丽的误会会让远距离的分手率比近距离的分手率还要来得低。这个美丽的误会就是我们会去理想化对方。研究就发现，其实远距离恋爱的这个伴侣呢，他们比一般恋爱的伴侣对于对方的行为有更高的接受度，然后他们会有一个更多的信任感。其实远距恋爱和一般的恋爱对比上来说的话，一般的恋爱比较让伴侣觉得有控制感，因为你看得见你的另外一半，你知道他生活里大大小小的事情，所以你自然而然你会觉得对于这段感情有更多的控制性。但远距恋爱不一样，因为你根本平常看不见他，你不知道他在做什么。所以其实呢，远距恋爱必须建立在一个基础上，就是我们彼此互相是信任对方的、因为我们没办法控制那么多。那这样子的信任呢，我们说有时候是有一些盲目的哈。这个信任呢常常带来一个配对的行为，那就是会去理想化对方。
前一段时间有一件事情呢，在台湾，我相信在内地也是闹得沸沸扬扬的，那就是台湾有一帮人在非洲的肯亚对大陆的居民进行电话的诈骗，然后这一帮人后来就被肯亚政府给抓了，然后也遣送到内地受审。然后呢，台湾的媒体就去访问这一些嫌犯的家人，这些家人都是说我们不相信有这件事情，我的儿子正正当当的，绝对是没有做任何不法的事情，不可能，我绝对信任他。你就看到其实一个不带有任何检视的信任，其实是会造成一个过度理想化对方的结果。那么回到远距恋爱的例子，其实也是因为我们理想化对方，所以我们才能在这一段恋情当中继续走下去。所以刚刚提到有两个原因让远距恋爱比近距恋爱更加稳定，一个就是没有机会争吵，第二个就是因为你都理想化对方了。各位听众朋友，听完以上两种原因，心里有没有猛然的一惊，想说哇，原来远距比近距稳定的原因是因为两个人都各自活在一个梦幻世界当中，看不见对方的真面目，然后同时也没有机会吵架。那讲到这里呢，安安老师就想要问大家，你们可以猜猜看，在远距恋爱当中呢，会导致情侣分手的关键是什么？其实这个问题丢出来呢，我相信很多听众朋友会跟我说，那当然知道啦，一定就是第三者嘛。但是安安老师要告诉你，不是哦，事实不是这样子的。在我们的刻板印象里面，好像觉得远距离通常出问题就是因为身旁的那个他多了一个小三，或者是多了一个小王，导致恋情不欢而散。但其实呢，研究就发现，如果我们比较近距离恋爱和远距离恋爱分手的原因，在近距离恋爱里面分手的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有第三者，但是呢，在远距离恋爱里面呢，小三还有小王真的不是问题，因为第三者的出现导致这个关系终结的比例在远距离恋爱里其实一点都不高，反而在近距离恋爱里面呢，第三者的出现是导致恋情终结的最重要的原因。这样子的研究结果应该也非常出乎各位听众的意料之外吧，就如同我们一开始说的，大家以为异地恋难维系，其实不是，它比近距离好维系。还有大家的误区，常觉得异地恋的杀手就是第三者，其实也不是，近距离的杀手才是第三者。今天我们做了一个思想大改造。那讲到这里，到底是什么让异地恋或者我们说的远距恋爱无法再继续导致分手呢？其实就跟我们一开始说的原因是很像的，那就是四个字，理想破灭。其实这个情况通常是发生在你们重逢或者是要从远距离拉回近距离恋爱之后，两个本来活在梦幻世界里面的人开始看清楚对方真正的样子，这个时候呢，争执就开始了，摩擦就开始了，冲突也开始了。你会发现我们远距的时候都不会有那么多问题，但是呢，近距离的时候怎么问题就这么多？其实不是因为远距或近距的关系，而是在这一段关系当中，我们都在假装很多事情。这个假装呢，包含有比如说我们在每天通电话聊天的时候，我们常常是报喜不报忧的，可能我们的想法是对方也很累了那既然对方没有看到我现在不好的状态，我就只讲开心的话就好了。我们没有把真实的那一面让对方知道，或者是说
在面对一些比较敏感的话题的时候，我们就会刻意的去逃避这些敏感的话题。比如说这个男生可能他有抽烟的习惯，或者是喝酒的习惯，这女生是很不喜欢的。然后女生问他说，昨天晚上你跟朋友去哪啦？那这个男生为了想要让女生开心他就逃避了这个敏感话题。他可能说，我跟朋友去篮球场打篮球。女生还觉得，哇，好阳光哦，好棒哦但事实上，如果他们有一天真的走入到对方的世界来，他才发现这个男生不是阳光男孩，而是夜店王子的话，那他势必就会觉得非常的失望这是其中一种假装。还有一种假装，就是假装对于对方的事很感兴趣比如说可能你在讲一个事情如果今天你们是面对面的在交谈的时候，你是可以感觉到对方到底投不投入的，但是因为透过这个电话我们根本就不知道对方喜不喜欢我们讲的事情，那对方可能就放着，然后在你讲到特别高音的时候，他可能根本没听电话内容的，他就会附和你说，哇，好棒哦我也很喜欢。你就会以为对方对于你感兴趣的事情也感兴趣，你们有共同的嗜好。所以在远距恋爱里面，我们没有把真实的那一面显露出来，在心理学的术语来讲，我们叫做自我揭露我们可能做的事情都不是关乎真正的自我揭露的，因此我们不晓得当真实我们两个进入一个近距离的交往模式的时候，我们是什么样子。那为什么会让我们在远距离恋爱里面有那么多的假装呢？其实是因为我们的不安全感在作祟。研究者就发现呢没有安全感的人跟有安全感的人，他们在进行远距恋爱的时候也是不一样的。没有安全感的人，他们可能在远距离恋爱里面有更多的假装，他们不愿意去面对或者是碰触真正的问题，所以呢就假装一个很美好的景象，就把这个问题给掩盖过去了。因为他们害怕失去这段感情，害怕被冷落所以就要假装得很开心，报喜不报忧遇到敏感的话题我就逃避假装对于你喜欢的事情我也很感兴趣。本来的用意都是想要维系这一段感情，但其实呢，人的心是肉做的，是有感觉的你的假装其实对方怎么会不知道呢？一定也是了解的。所以久了以后，两个人的投入都变得很表面，两个人的联系呢也就像例行公事一样，好像每天到了一个时间就得打电话，就得发微信并没有一个真实的非常深入的互相交流还有自我揭露。而安安老师要说，如果你想要有一份深刻而长久的恋情，这个基础也必须建立在你们愿意深入的交流，以及你非常的了解对方，而对方也非常的了解你。当然这个中间会有一些风险，这个风险就是可能一开始的这个人没有办法陪你到最后，因为在中间这个彼此了解越多，越觉得好像我们不太适合在一起但是同样的，那个能够陪你到最后的人绝对也是能够跟你非常交心，然后非常深刻，并且非常相爱的灵魂伴侣。所以呢，安安老师今天要带给大家的安心金句就是，打败爱情的其实不是距离，而是假装没事。若想要赢回爱情，那么做真实的自己，面对真实的关系，爱真实的那个他。听众朋友，听完这一集，心里有没有一些感想想要跟我们分享的呢？或者说你和你的另外一半现在也正是异地恋，你们有什么样的心路历程吗？
欢迎你们上心安理得的讨论区来留言给安安老师，也欢迎你们和其他的听友一起进行讨论。收听心安理得，让你对心理学多一些知识，对人性多一些了解，你对世界就多一份明白，而对生命也就多了一份自在。感谢你今天的参与，我们下次节目见咯，拜拜。